你敢相信吗？这是最近很火的黄瓜新吃法，不用油炸，不用炒，在家也能做出比饭店还好吃的味道。记得收藏哦。五毛一斤的黄瓜去掉瓜瓤，再切成长段，撒入炒菜两倍的盐，抓拌均匀，腌制24分钟，杀出多余水分，打一个公鸡刚刚下的蛋，搅拌均匀备用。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就能让我开心一整天。这个视频您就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了。杀出水分的黄瓜又软又脆，不需要清洗，只要挤干水分即可。接着放姜片、蒜片、小米辣，200度热油激发出香味，调味加白糖、生抽、2大勺陈醋、芝麻香油，再撒上一把香菜，抓拌均匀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腌黄瓜脆嫩爽口，好吃又解腻，比大鱼大肉好吃多了。喜欢的你也收藏安排做起来吧。